少要把它清掉。这个倒会长成蜂后。其实也不是说为了赚钱了，其实话说回来了，我觉得哎，养它其实也还不错，可是呢要去照顾它还蛮麻烦的，所以其实你还是要有这个爱心。我去问过我能不能申请养蜂，好像没有这个法令的保护，所以呢原则上在台北市养蜂的人他几乎都是偷偷在养，然后再长大一点他就把它封盖了。你可以看，这都是蜂蜜。是哦，有没有看到？哇，看到蜂蜜，对对对，我看一下蜂。其实有时候你看到这个蜜蜂在这样飞，非常有疗愈的作用。真的、啊、真的、啊，它你看到它这样飞，真的很可爱啊。然后它是低频的那个声音嘛，对，然后你就站在旁边这样看，有时候我就站在旁边这样看它，你知道，哎，觉得是种享受。大部分的人都是基于好奇嘛，然后有些是想学，那 有一些人就是休闲养蜂了，他就是在自己的有限的空间里面养个大概十来箱，那他如果退休了，或者是他时间比较充裕的又有地，他可能养个几十箱五六十箱都有，对，那这样的学生是有的，有些人是想要成为职业蜂农然后来这边学的，对，那大部分是以休闲为主。凸出来叫耳，因为哥哥要养蜜蜂，所以妈妈想说来上个蜜蜂课，哥哥也顺便 去问最小的蜂箱大概是多小。那你想养蜜蜂吗？想，因为可以卖钱。你跟大拇指抓着，好，那如果你要给人家的时候，蜂盖没有，没有幼虫啊，这没有幼虫。要风比较弱的话，会淹死。好傻。那我隔板。